日前，工作室晒迪丽热巴最新写真大片，她身穿一袭红色吊带镂空长裙，搭配同色系耳环和高跟鞋，每一记红唇明艳动人。迪丽热巴拥有精致五官，零死角美貌，一出道人气就居高不下，尤其她的高挑纤细身材完全能撑起所有衣服，根本就是行走的衣架子。披着一头乌黑长卷发，穿着一袭红色镂空羽毛裙，仙气十足。红色吊带镂空羽毛长裙，细肩带加上超低胸设计，贴身剪裁勾勒出她纤细腰身之外，镂空的透视感还令她全身看起来若隐若现，S 曲线一览无遗，白嫩肌肤再搭配鲜艳红唇妆，更添几分成熟女人的气质。低领设计凸显她的天鹅颈、直角肩和优越的锁骨，散发优雅又贵气的气质。红唇摇曳，黑发雪肤，唇红齿白，明媚亮眸，身量玲珑，整个人明艳动人，妩媚天成，谁看了不说一句绝绝子。喜欢就订阅呗。